Hello， 我是 Ivy。Hello， 我是 Christine。那我们今天的下班有话题呢，就请来了无敌派的两位创办人 Heidi 还有 Cassandra。是，那他们两位呢，这个是做母乳首饰的，他们今天也带了一些些他们的产品，我们一起去看他们到底长什么样子。Go。我们的现在我们这里有的款式，这个呢是我们现在有在售卖着的，叫做 Dreamland。这个呢其实是以我们有加入头发还有 baby cut， 就是脐带的那个元素碎片，脐带碎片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呢，它有一点是像到很像galaxy， 就是说有一点像天空的宇宙宇宙的颜色，所以我们命名它为 Dreamland。 第二个这个呢，其实是我们在今年呢最刚刚推出的系列，这个系列是比普通的那个 charm 是比较小一点的，所以我们叫它叫 mini。 这个 mini 呢我们有几款，这个是其中一款，我们叫 rainbow， 因为它有七种颜色在里面。这个呢是我们也是在去年年尾推出的，这个是这个系列其实有总共有十二个，这十二个我们分了十二个月份，是这你看到这个呢其实是一月份的代表，所以你们可以去如果你们要再看更多的话，你们可以去上我们网站选另外的一份。接下来呢，你看到的这两个其实它是一起的，就是说一男一女的。这个其实在2016年我们就已经推出了，这个的名字叫做 In the Sea。然后我们在将会在今年推出这个是女款的，叫做 In Love。所以如果你们是有一男一女，或者是家里一男一女的。父母呢其实他们可以考虑这个，而且他还是可以加名字上去。就是我们即将要出的新款，然后它有金色和银色，它的尺码比较大，所以男生女生都适合。这一款呢我们还没有命名，所以如果你们有什么 idea 的话可以给我们知道，我们就给它新的名字。这一款呢也是新款，我们也是还没有命名的，它打破了我们一直以来做的方式，我们把它磨成粉，把它注入在玻璃罐里面，所以里面你们看的那个粉呢其实是你们的奶粉。所以如果你们有什么 idea 的话可以给我们这个新的名字。这个头呢我们可以换你看到这个是金色的，其实我们还有银色或玫瑰金，或者是不锈钢，你们都可以选择换不一样的头。这一款呢是我们用智慧牙来做出一个饰品，然后你里面看到的那个白色的是智慧牙，其实它是一个烂牙来的，然后我们把它补了，然后就把它放在这个饰品里面，做成一座山的感觉。所以如果你有拔智慧牙，你又想把它收起来，然后还把它收到美美的，你可以把它放在里面，做成一个艺术品。这个是脐带，这个我们其实想了很久才想到这个方法来做，太小的话脐带放不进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刚刚好的 size 来放这个脐带进去。我们都尽量放装饰在里头，因为如果只是脐带的话会有点恐怖，所以装饰以后你会看到有一点透明的感觉，或者是梦幻的感觉在里面。我们有七个颜色做这个脐带，然后你们也可以放你们的孩子的名字，如果母乳就在这边上面，如果你们可以找回你们30年前的脐带，也可以这么做。